10米的正好，再短一点都够不到啊！得亏有割草杆的，要不然这种环境都没法钓啊。桥两边一边掏了一个草洞，把握藻锌元素，味型比较重啊，适合打隔夜窝。甘蔗今天用的是12米的湛山河啊，这种环境一看就是有鱼啊，等有泡吧。那边有闸口，还有一点小走水啊，很期待。我往这个草洞的另外一头，哎呦，这个船，你看这泡，哎呀，哎，来了，叠，哇塞，又是个大的，真的，朋友们，哈，太过瘾了，今天。3两都不止，我刚刚说这个泡，这条鱼有3两，3两都不止啊，朋友们。口太好了，我一直不喜欢在桥上钓，因为感觉每个人都在这边钓，这边没有什么鱼了。没想到啊，还有惊喜啊！你看这个土鸡啊，应该有个4两，1分钟上来2条，还没打水呢，你看，都这么大。去整点水啊！哎呀，还在拱，全是泡，感觉下面有一群大板的，赶紧钓！来，顶，不是大的你找我，这个口，哎呦我怎么，哎呦转了！第3条，起步就是3两。今天找了一个好地方啊！其实以前我也来过这个地方，那个时候这边是光水啊，桥两边我都不高兴钓，我感觉没鱼。看看第3条啊！哎，顶，哎呦，就这一个窝子出鱼啊，朋友们。另外一个草洞一动不动，钓了5条鱼，最小的跟这个差不多大，3、4两。来，哇塞，船大了，哇靠，太激动了，真的朋友们，哎呦，这太过瘾了，这个。哎，有点激动啊，有点激动。这才钓起来过瘾，都是3两都说少了，应该都是在4两以上的，只有1条3两。看似泡很多，其实，哎，来了，又是一条大的，哇塞，又是个板鲫。我刚刚说这下面螃蟹都比较多的，哇塞，这个很大呀！这很多地方都是你以为这个没有大板鲫的，其实可能季节不同啊，它就是有大河进来很多大板鲫啊。你看前面就是个闸口，注意看到没有？外面就是一条大河，看到没有？闸口看到没有？我把桶藏在这个很隐蔽的地方，万一有人过来看到我钓这么多大的，那明天这不得人山人海啊！我终于上鱼了，哎呦，不小，哎呀，这个草笼终于上鱼了，不容易啊！可以收竿了，上来一条，这个也是3、4两啊。这边鱼不小，这个草洞钓了7条，那边钓了1条，就是口有点稀啊。我准备在那边掏几个草洞，明天来的。但是我想了一下，因为我来的不早，我怕被人家抢了，所以说明天再来掏，今天就不掏了。下期视频再见。